我大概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叫 Mac， 我的中文叫金建凯。我退伍之后，我大概都是在做行销业务。我一退伍就做传销，跟了两位还蛮知名的一个传销大师，就是一毕业就很想成功嘛，就跟了这样闯了3、4年，然后中间真的受过非常多的这种考验啊、煎熬啊、训练啊，然后很多啦。然后所以我自己一直的领域都是在那个业务，还有那个行销的方面。我在我27岁的时候，我那时候进入一家网络行销，不是网络行销，算是一家行销公司，卖什么你知道吗？卖滑鼠，卖滑鼠，卖滑鼠。这个是我一个高中学长的公司，他卖滑鼠。我业务第一个启蒙老师就是我那个学长，他实在太厉害了，他实在太会卖商品，就是类似这种逻辑，他实在太厉害了。那个再讲，那些没时间了他实在太厉害了。我是跟着他一阵子，懂了他这个逻辑，他就说好，开始去卖滑鼠。卖滑鼠怎么卖？我学这个的，怎么卖啊？后来用他的逻辑，他一直引导我。结果你知道我1年之内我卖了多少只滑鼠？你认为如果你要卖滑鼠，你也可以卖几个滑鼠？就是卖滑鼠，滑鼠可以卖几个？我们公司有13个业务员，第2名，我讲第二名，他一年之内，他卖了4700多个滑鼠，厉不厉害？一年卖4700多个滑鼠，那你知道我卖多少个？没有夸张啦，100万个，我就开郭台铭公司啊，没有啦，没有那么夸张。高一点，7万多个。我1年卖7万多个滑鼠，你认为我是用兜售的吗？还是叫那个捧场？做案子。但我当时怎么做的简单讲，我就是要跟人家不一样。我要卖，我从小就是这样这种个性。我要卖就是要卖跟人家不一样。所以我当初怎么卖？很简单，我一样是去兜的，把厂商2边兜。我就跟他讲，比如说你是做丰田汽车我就跟你讲，老板，那个车讯杂志车讯杂志，因为你要先知道谁有钱。杂志你要知道杂志出钱，还是要车行出钱？当然叫车商出钱啊，怎么可能杂志出钱呢？对不对？而且杂志是要帮他 promote 的嘛，对不对？我当然先找钱在哪里啊，对不对？车商有钱，老板，跟你的车讯我帮你整合好了5家的车子的杂志，他们一致认同，他们下一波的活动听你，怎么听你？你下一波你要 promote 什么车？X3好了，对不对？我就跟你讲，示意图看一下，如果现在有一台 X3的跑车的滑鼠，你觉得炫不炫？滑鼠炫不炫？还蛮炫的，对不对？那如果你送给你的这些杂志的客户它那个按钮车头灯只要按一下按左边连到你的网站，按右边连到车讯好喜欢这个 ID。如果你觉得这样 OK 的话，我们讨论一下细节。我就这样，我找了4家还是5家，我也忘记了。我大概找了4家还是5家厂商，我就卖出7万多个。我每天有干嘛？没有干嘛。他 OK 了，对不对？设计图来美工作，弄一下，是不是？设计出来了那两边去看，就这样子，定做的，因为市场没有人做啊，谁去做造型滑鼠啊？你知道我要做这个案子之前，你知道我花了多少钱去说服我的老板花钱开模吗？我跟他讲，我一定会成功。开模，他做一个滑鼠开模大概要40几万。我跟他讲，我一定可以做到这个生意，但是你要先花钱。有老板的好处是这样，对不对？你就先花钱，对，你就先花钱，就叫他开模，他就开出来。后来真的如我所愿，就这样卖。但是我被他摆了，我被我的老板摆了一道，我没有拿到奖金，我只拿到5万多块奖金。后来应该可以拿到70几万的奖金。他给我招楼，我在怎样？所以我的人生波折也蛮大的。那我上一份工作是在今年5月份辞职。那我上一份工作是在应该是去年我们公司集团正式上市。
它是一家上市公司，好，然后在医疗方面的上市公司，然后老板是我朋友，老板娘连续3年生日都在我之前，我有在经营一个店，都在我店里过。基本上来讲哈，应该是我只要好好的跟着这家公司打拼哈，我大概就平步青云了。因为最大的老板是我朋友嘛，认识7、8年哈。然后，但是我真的是在跟老板去上海去参加陈安之的那个陈安之老师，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他的有一个超级讲师班的训练，2天1夜的。然后我去跟公司一起参加受训，然后呢，参加这个受训之后，然后刚好听到 Tony 老师讲了1个小时的分享，好，我突然发现啊，原来网络行销不是做网拍哦，原来不是这个是网拍卖家卖衣服啊这些东西，原来网络行销可以赚这么多钱，这是我以前完全没有的概念，所以完全是一个很 shock。所以当时我老板问我说：“哎，这听完好像很厉害，你觉得怎样？”因为老板坐旁边嘛，哦，没有，听起来不太可能，这应该是骗人的居多了。可事实上，我的内心哦，非常的澎湃，非常的激荡，非常的澎湃，差点要冲上去拿那张报名单，但是不行，因为老板在旁边，有没有？假装不是很在意，好，然后回来之后，回国之后呢，我就开始一直研究，就是 Tony 老师，然后网络财富，然后甚至搜寻一些方面的讯息，啊，然后当我开始成为Tony老师的学员之后，当然我陆续也有上非常多老师的课程。那现在目前大概一年多的一个时间哈。那我一直到今年的5月份，我正式就是跟我的老板就是 say goodbye。好，虽然我很清楚，我在这家公司，我绝对可以平步青云，可能在3年后，我可能分到公司的股票身价也可能有机会可以好几千万甚至破亿，我相信。但是，我做了一个一般人都没办法接受的决定，尤其是我父母。好，那因为我的核心理念跟那个 Amy 老师还蛮像的，我觉得人生就活一次嘛，对不对？我要在那边做高阶主管，老板叫我去东就要去东，叫我去西就去西，对不对？那我的生命完全绑在这家公司，我觉得这好像不是我要的。我觉得我想做什么，我就能做什么。我想要财务自由，我想要自由自在。所以一开始年轻会接触传销，但是其实传销是这样子嘛？其实有做过的都知道不是啊，传销成功没有这么容易，啊，没有这么容易，啊，所以我发现啊，原来 Tony 老师的生活就是我的梦想版啊，每天全世界各地旅游，然后打开电脑就可以赚钱。他也不需要有公司，不需要有什么太多的员工，他就可以赚到这么多的收入。好，所以我后来真的决定就是，所以刚刚 Amy 老师讲了一个很重要啊，你做这一行的决心是什么？你做这一行的决心是什么？目标有，但是如果只有目标都不够，坚定的目标才重要。刚刚 Amy 老师有讲，所以对我来说，我选择网络行销这一条路，我放弃的是什么？对我来讲，我放弃的东西是蛮大的，就是上市公司的老板，我可以跟着他一起打拼这样，而且非常的有远景。我放弃这个机会来做网络行销，所以各位可以想象，就是我现在在做网络行销的决心非常大，因为我是放了一个非常，就是如果以上班族来讲，这个已经是一个就是人生碰到这样的一个工作机会，就是非常棒的，不拼是完全没有道理的。可是我居然放掉来做网络行销，好，所以刚刚 Amy 老师讲的一个很重要，就是说你来做这一行，你的决心是什么，非常非常重要。那这个部分我就不再多讲了，因为刚刚 Amy 老师讲非常多了哈。所以这个部分，我真的是认为哈，要致富要成功，方法跟技巧要懂得真的非常多。你要懂业务，你要懂行销，你要懂沟通，你要懂人际相处，你要懂公关，你要懂网络行销技术，要懂的东西太多了，太多了。可是你知道，这些东西都是外在的，这些东西都是外在的，这些东西你都可以不会，你只要会一件事情，你应该这一辈子应该会成功，应该会致富，就是什么？找出你人生坚定的目标，目标真的非常重要。但是目标不是拿个纸这样随便写一写，然后这样我要怎样怎样，真的不是。你要好好的沉淀下来，去思考，你到底跟人家的
差异性在哪？你人生到底想做什么事情？你一定要找出这个点，你一定要找出这个点。这个值得你花3天、花1个礼拜、花2个礼拜，你什么事都不做，只想这件事情，它都非常值得。然后不断的潜意识输入你的目标，这个也非常重要。我上上礼拜去参加一个老师叫梁凯恩，他也蛮有名的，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他5年多终于回来台湾办讲座啊。我那天听了很多的东西，但是对我来讲最有价值的一个东西是什么？你知道？跟大家分享。整场下来一整天8个小时，我觉得对我来讲，我得到最大的是一句话，跟大家分享。他讲说设定目标很重要，跟大家设定目标非常重要。那很多人不会设定目标，可是我这边提供给大家一个方法，教大家怎么设定目标。他说很简单，他说你就去把你未来的20年想象成你要拍一部电影，你是导演，你希望你的这部电影明年演什么情节，3年后演什么情节，5年后演什么情节，20年后你电影的结局是什么？也就是说，目标我们当然都是要设得很远大啊。如果你把目标设定，你20年后收入就只有10万，你中间怎么可能会很精彩呢？那如果既然它是一部电影，因为很多人在设定目标的时候遇到最大的困难是什么？不敢想，不敢想。哎呦，想这大要创啊，不敢想，这个是最大的障碍。可是你把它想成是，它是电影嘛？你在拍电影，你是导演啊，你怎么不敢想的？对不对？20年后，奥巴马拜你为师，可不可以想一下？为什么不行啊？这是电影啊，好，所以跟大家分享这个简单是设定目标的方法。所以它既然是一部电影，想想你要过什么样的人生，你的剧本要怎么演，好，这个蛮重要的哈。